小孩子的体质其实从舌苔就能看出来，长期咳嗽的小朋友跟那种正常的小朋友舌苔还是很大区别的。大连区我感觉10多天了，我们刚从医院回来嘛，出了院你看这还是有白点咳，舌苔我感觉又比昨天厚了，这个就是只要一生病，一咳嗽好了，第二天舌苔就起来了，对，病越严重舌苔越厚。你听那个韩庆咳这么久，肯定舌苔比较厚啊。为什么长期反复咳嗽的小朋友舌苔会越来越厚？其实我们中医看舌苔有很大的讲究，舌苔表现为体内的一个邪气深重。我们正常的小朋友舌苔是淡淡白白的，是淡红舌薄白苔，舌苔不会太厚。而长期反复咳嗽的小朋友舌苔偏厚腻，它的原因大致有以下2个方面。第一个方面就是小朋友乱吃止咳药，现在很多止咳化痰的药都是偏寒凉的，容易伤到小朋友的脾胃。如果吃了太多寒凉的药，痰湿就会内生，咳嗽容易反复，所以舌苔就会变厚腻。第二个，归根到底的话是脾胃功能运化不好，痰湿运化不掉，然后出汗多，容易积食，有口臭。这种情况下的话，久而久之舌苔就会变厚腻，出现草莓点、红点，这就是体内的瘀火比较严重。